啊，这只是一个例子啊。Like begin the text of a good quotation, or any section with one sentence paragraph. 总不能一本书写好写完了啊，最后一句话一段就一句话啊。这个，甚至你不要加注，人家不会讲你啊，学术不规范的啊。比如说你一句啊，人间正道是沧桑啊，高潮吧啊，诸如此类。这只是一个小的例子 ，This apply even to little things. 就是 by example, you can also develop certain skills as a writer by approaching the issue on a more abstract level, the precept. You can try to understand in a general way what makes for good historical writing, what should historical text look like, what should you aim for when you're ready to write something.You can try to learn a bit about nuts and bolts of history writing, about how in general to go about designing a history text, how in practice to go about writing. Pretext, 有的用不到讲给大家听的啊。我曾经这个也不是我想的啊。我曾经听过一个，在国外听过一个啊，这个我那时候年轻，听过一个很有名的大的啊，这个教授写的。他说我们每个人写文章最后那个啊，不管最后几段还是最后一章还是最后的 concluding notes 必须是高潮，你不要写的是 anti-climax 啊，是变成啊这个高潮的反面，一到后来啊就是虎头蛇尾，绝对不行。所以好好的啊，我跟学生讲你啊，现在人都很忙啊，当然太功利主义啊，你那个博士论文的开头，特别是那个摘要，人家教授们评委看第一页和你的最后部分，不管怎么样，你这个起码要写好啊，这个写不好啊，就算你写得好，恐怕 A 也得不到了，最多加个 A 减啊，这个或者 B 加，很重要。人看戏都是这样，人读书都是这样，读文章都是这样，你到最后写的啊，这前面写的还好。啊，到后来那个结论就是，啊，有的时候觉得是啊，这个软塌塌的，一点不精彩，用词极为平庸，啊，好多都是到最后啊，我快写完了啊，可以干别的了啊，马马虎虎写最后的，你完了啊，我告诉你，啊，所以这个我刚才举个例子，就是我听到的，啊，我年轻人听到说写的最后是一个高潮 climax, 啊 ，rather than anti-climax, 啊，我记了几十年了啊，尽管我不一定能够写好高潮，但我有这个意识就好多了啊。还有些我刚才讲的一切为主题服务，这也是 precept sector, 这一个概念啊啊。还有比如说啊，这个我经常有一句话是我自己，我过去曾经啊这个发过一段烧的，就是摄影啊，多少年以前啊，我家里这个啊，当然没有现在 digital 的，那个老啊经典式的那种啊135那个相机镜头啊，好几架呢，镜头七八个呢啊。我现在都老婆都骂我，当年花这么多钱买这个东西，现在有什么用？你碰都不得。哎，我就啊再看看点书啊，简洁就是美啊。什么叫美 ？What is beauty？ 简洁。还有我拍照还可以，老跟着拍我照，我同事讲，哎。千万不要砸，上面要大块大块的。你想拍什么，一定要突出啊，也简洁啊。一个照片上面啊，除非就拍那个啊，这个叫什么啊，这个啊，你要诚心表现，说我这个照片上面有啊3600种色彩。如果你目的可以，一般来说啊，几大块啊，甚至一个基调红的啊，或者黄的啊，这个就是 precept, 你要有一些体会。形成一些这样的概念观念啊，不一定跟人家讲啊，这个东西你啊，这个很重要的啊，自觉性就是自己来的。哎，他直中来下面来讲了啊， Precept for writing work on history, 牢牢记住 What to aim for, 目的写这干嘛啊。 When you write work history, what exactly are you trying to doSuppose you come to understand certain things, and say you want to produce a text that allows you to pass those insights on to the reader. What should such a text look like?
在这里面就有了第一 setting up the major theme 主题 major theme 啊，你要写哲学论文 major theme 是什么啊？比如说我举个 major theme 啊，我写那个黑格尔的理性的狡黠，或者干脆用 English 题目恶是历史的动力。那好了啊，你不要，那里面也可以写点善是历史动力，啊，这个不太相干，就写恶是历史动力，就写那个辩证法，啊，就写那个啊，无数的鲜血，无数丑恶，最后那个结果 ，really great， 啊，写这个东西，啊，这叫 major theme， 啊，你比如说我是福柯，我也写一个啊现代派激进主义的东西，我来一个题目，这个题目啊各种各样题目。比较好的题目就是既表明写作的 coverage 论题的范围，论题本身也表明主题啊，写本书啊，福柯主义的 Knowledge is power 啊， Truth is political 啊， Truth is the political 啊，当然你就是人类社会里面啊那些所谓真理，也许啊它不仅是客观重要，而且同样重要的是啊 conditioned by power by interest by 比如说 class 阶级的啊，那行了，那就是这个题目啊，你这就是你最高指令了，最近统帅啊，所以呢 set up a major scene， 或者说有了 major scene 就是可是有因果联系的因果结构 the pattern 模式To provide an element of necessity in the story, it has to get at the basic logic underlying the course of events to simplify reality thereby. 啊，也就是说，除了写百科全书，某种意义上，百科全书词条，啊，除了这样，没有任何东西是基本全面的。基本全面最糟糕的文章，啊。先声明，我写的这个没有人要求你啊，这个你写 knowledge is power， 没有人要求你写 knowledge is also truth， knowledge is also 啊这个什么啊这个 objective feeling， 用不着写啊，你的目的就是 knowledge is power 写，你写不好是你的责任啊，啊而且 knowledge is power 它已经隐含了那个主题，已经隐含了一个Basic logic underlying the course of events， 也就是 simplify reality thereby， 就这个啊，我们时间有限，还有这么多啊，这个啊，当然这个很重要，我们还是要读一点。To answer that question, you first need to think about what it means to understand something.Do you remember how the issue was dealt with in the first two chapters of the book? The point there was that understanding essentially meant how things fit together. The past has a certain structure, and developing an interpretation aims to show what the structure is, to provide patterns within which data appear intelligible. 什么意思？实际上啊，我也不细看了。你的那个文章里的所有的东西，头上来怎么写，写到当中怎么写，最后怎么写，都是有个内在的逻辑的，都是为主题服务的，都体现主题。不要写了头上，写到后面，哎，我头上写的什么东西啊？啊，都忘记了。人家也是读者啊，有的读者像看电视剧一样看，看你作品就完蛋了。啊，电视剧什么东西啊？电视什么东西？看了以后开始很感动很开心啊，第二天过来你看什么，哎，我忘记了，睡了一觉忘记了啊，这个当然好的电视剧不忘记啊，你这个所有的你文章里面的所有的开头结尾当中段落用的根本的啊词语，提出根本的结论，根本概念用的很多都是啊统一的，内在统一的，怎么把这些统一起来，就那个 theme当然这个性命还体现在啊内在的性命体现在外在的结构当中啊和外在的形式当中。If your goal is to explain something,
You need to show how the main elements in the story are related to each other, casually, 因果联系的意义上连接起来。啊，也就是这里有一个词我刚才读的，关键就是所有这些东西都要 fit together， 啊 ，fit together， 啊，真是一个整体。The major scene 主题，或者换一个词。啊，他肯定上面提到叫 conceptual core， 概念性的核心，被概念化了的核心。比如我刚才举个例子，啊 ，knowledge is power， 这个 power 不是指的那个，不是指的福柯主义的，不是指的那个啊，说像蒸汽发动机一样的，一啊，不是这个现代早期啊，伊丽莎白一世之下那个啊 ，Francisco Pagan 讲的知识就是力量，因为那时候中世纪不讲知识，是讲知识就是 power。就控制人的东西，啊，一群人控制另外一群人，一个人控制其他人东西，啊，实际上就 political power， 啊，那么这就是主题，那么这个东西实际上也就是一个 conceptual core， 这个东西 decides what umbilical date shall be used， 决定什么样的啊实证性的资料应被应用，还有怎么来应用它们。Evidence shall be directly related to the major theme, and shall be strong. 证据必须同主题有直接的关系，直接与主题相连，不要绕弯弯，绕弯弯好多就是废话，啊。还有呢，这个证据应当 strong， 强有力的，啊，强有力证据证明主题的证据。从这句话 ，the basic point， 他已经讲了无数遍了。这里 ，the text needs a conceptual core， some sort of argument should lie at the heart of text， has a major bearing， 那就意义影响 on how you deal with empirical evidence。A text is not a Thanksgiving turkey， 感恩节的火鸡，把所有好吃东西往里面塞，啊。不是一个大杂烩，啊 ，to be stuffed with as much as detail as possible. Empirical evidence should never be planted for its own sake, or because you think it speaks for itself. Every empirical fact needs a conceptual peg to hang. You use empirical evidence to make a point.As general rule, you do not want to plant a piece of evidence if it does not relate to your argument in a fairly direct way. 这就是所有证据、所有细节、所有资料的实切性对你主题的实切性，啊，是不是废话？是不是多余？是不是太绕弯弯？是不是啊？这个磊落无力？所有这些东西，中国人经常讲，讲学问讲，哎，这里面水太多了，我们要挤，十万字东西挤，最后挤的还有5000字好货啊，其他那个啊垃圾啊，假如用不到人家挤，上来就是好货，就算只有5000字、500字啊，用不到挤，这就是啊，这个好东西嘛，啊，也证明你先前那些准备、那些写作。是非常非常认真和高效的啊，还有啊，好多博士生写文章，大量的引语 ，the same point applied to quotations，a good quotation like gold in your hands，but quotations and especially block quotations 就是比较难拗口的、难读的、难懂的啊 ，quotations need to be used sparingly， 要小气，用这种东西是要小气。啊，谢句如金，谢字如金，等等 ，they lose their value if you use too many of them. Of course, do not go too far in all the above, and impute too tight logic of reality. 注意啦，啊，这个是要讲平衡感了。你说知识就是啊 ，power is knowledge， 啊。然后你说杜甫就像郭沫若啊，到后来那本书他最荒谬的书
里边有豆腐，豆腐就是地主，不好，很庸俗，啊，甚至你讲很反动，所以证明你知识就是 power， 啊，那你要做点保留啊，啊，你要做，啊，也许你很接近于妇科，当然妇科说啊，这个是啊，不是主流，不是主要现象啊 ，knowledge still is mainly a choice， 那么你就不是妇科，当然你要有偏向，但你要做保留的。There are major exceptions。我讲的只是一部分，虽然我认为它主要部分是主流，是主要的啊。你要有这些东西啊，统治啊，啊，支配、主导。但你如果把它当做一切的时候，它就是一切。好了，完了，你这个 tautologic， 你教条主义者，你极端主义者啊，你 against common sense。Against the reality. 啊，所以呢 do not go too far in all the above and impute too tight logic to reality. Logic of historical change. 这跟物理学不一样，跟力学不一样，是人类世界。历史 变迁的逻辑是 fairly loose. 什么意思呢？是相当啊，这宽就这个啊，怎么说呢？是 flexible， 是复杂的，是宽泛的啊。这个 and elements chance， 啊 and choice all come into play。历史上啊，人世间是少用或者甚至一般来说不要用，它必然如此。你知道必然如此啊？啊？假如刘邦白登紫薇给匈奴帝国那个单于俘虏了呢，啊，假如这个吕太后啊，这个气量比他实际上更小的多多，结果啊等不到刘邦死，吕太后就死掉了呢，然后戚夫人就成了皇太后了呢，啊，诸如此类啊。如果毛泽东井冈山上啊出了一个事故，毛泽东去世了，他根本谈不上什么争议会议，还有什么延安什么的。历史啊，永远是啊，差不多或者永远也是一个绝对主义的啊，在绝大部分已经证明的场合是潜在的，是实在有另外一种可能的啊。那这个逻辑可就啊就变成了一个啊，这个不是一个规律啊，啊这是一个啊豁然力意义上的豁然性啊。啊，这个也很重要，好多好多人忘记了啊。Text needs a relatively clear and simple structure. Clear, simple. 啊，我告诉你，必须有这么一个，所有人，不是写这个文章的人，不是你自己，不管是学问大的，学问小，经验丰富中啊，永远没有那个啊，永远没有那个需要。那个时间也永远不会有那种兴趣，要向你从事你那个产生你那个作品的，那么啊，这个经过那么艰苦的那么复杂的那个啊劳作，因此他没有义务去绕你那个弯弯，你要他绕弯弯，像你平常要绕弯弯，那完了，他说我不读了啊，我不看了，或者啊更糟的就是我看了以后。如果他有权利的话，给一个二分、两分、六十分、四十分，我的。所以要为人着想，写出来的东西为什么要给人看呢？啊，这个，凡是那些干实事的人，要动员人的人才知道这一点呢。他关键甚至更重要的啊，不在于表达真理，而在于真理要武装人，要让人家相信啊，要写的简单啊，结构啊，这个。至少结构要简单啊啊，这个哎，你看这个啊，这个即使长的东西，根本的结构也可以很简单的，很清楚的。《资本论》这么厚，哎，你看看《资本论》每一卷啊，这副题就清楚了。第一卷《资本的生产过程》，第二卷《资本的流通过程》，第三卷《资本主义生产总过程》啊，《资本论》啊，清楚吧？啊。还可以，就每一个卷里面啊都很清楚。
共产宣言啊，当时宣言比较短啊，那他表达思想是可以说思想史上现在史上从来没有过了啊，但是共产宣言要给人看呢，要搞1848年欧洲革命的啊，第一部分资产者无产者，第二部分无产者共产党人，第三部分我忘了，共产党人当前的什么啊，或者德啊是什么的啊，我忘了。第三部分是完全 situation 了，啊，那就很清楚啊。当然啊，我一看，硕士论文偶尔也有，第一章、第二章、第三章，回去重弄，就三章，啊，你以为三字经啊？啊，你就不能弄个五章，啊，至少。我说三章这么简单的那个过程，还要你来干什么？当然啊，如果他交出一篇共产宣言，100分，所以 text needs a relatively clear and simple structure，很简单，我就啊，for key points that follow from above principles，从上面讲那些原理或者准则啊，来了可以总结出。四个关键点：第一，to emphasize fundamentals。我经常跟我的学生讲，我说你那个东西啊，fundamentals 主题基本思想，这个东西啊，你千万不能只讲一遍，不能只讲两遍啊，你要不断的把它定到这个读者大脑中去，要有重复啊，当然重复。也有技巧的，啊，人最不喜欢重复，但人有的时候喜欢重复的，啊，这个重复要有切合的形式，啊，你不要每一段开头都一样，每一段开头那个关键词都一样，或者怎么样，那就呆，这叫，啊，但重复，fundamentals must be emphasized，啊，again and again and again。同样原理，谁也没有义务像你写那个文章那么辛苦的，来花那么多时间的，来领会你的那个啊，领会你的要义，啊，你要不断的强调，把定在读者脑袋里。Emphasis fundamentals。第二，实际上我已经讲过了，他已经讲过了，上面所有的那些原理总结起来四个关键 ，to make。Everything relevant， 相关的、实际的，不要牛头不对马嘴。Relevant to what? To your scene， 啊，对你的主题来说相关的，啊。第三，集中啊，这个实际上都是互相联系的。这个啊，实际上 to make everything relevant to fundamentals， which。You must be answered again and again. 还有呢 ，in this sense, 啊 ，evidence and argument should be concentrated. 要集中。那往哪集中啊？就集中在主题周围啊，啊，集中嘛，啊。还有呢 ，to select the right few from the mass of data. 啊 ，mass of data. 调查研究，那马克思就厉害了。马克思，我过去跟学生讲，我说我们做不到马克思，因为我们钱不够，还去弄签证。马克思在大英博物馆，啊，博览馆，马克思要写一部书，只要他在世界上藏书最多的地方，啊，藏资料最多的地方，所有的一切，前人所有的人，啊，哪怕是清朝的大臣，啊，只要有音译的，啊，关于价值。资本、商品，所有东西他要看过，啊，幸好他是在19世纪，20世纪他肯定看不了，啊，但是在我们时代至少，你要穷尽你啊，有的人啊，我们这个又没有钱，又不能啊，又搞签证又麻烦，学生又啊出国也麻烦，还啊，哎，北图就在旁边，我提个要求，北图能够穷尽的，关于你那个主题，你都不能穷尽，你还干什么？你要干什么啊？但是呢，这么多资料写出来，不是说啊，像
砌砖一样啊，把把把全砌上去，精选啊，啊，有的精选过程快得不得了，一下子就决定了这个东西很重要，用不到啊，或者最多用到放在后面一件某某书第几页啊，你要让人读的东西，你要能够呈现出那个集中那个放的啊基本那个主题的东西啊，那现在一般来说，现在的倾向，那我们的时候根本不成问题。啊，我写过尼克松啊，我硕士论文尼克松主义，南京大学，啊，后来出书了，1984年出书，啊，我看的英文的关于尼克松的时候，各种各样材料，至少我也没细数，大概10000页。我的那个啊，现在中国人民解放军南京国际关系学院啊，教授要快要退休了，啊，这个当年跟我同学写的硕士论文，美国巴拿马卡特政府的巴拿马运河条约，那时候还没计算机啊。啊，也没有萎缩期啊。我们南京大学有一个储存的一个房子，堆得满满的，全是灰尘，那堆到天花板上，就是美国国会记录，就是辩论那个巴拿马运河条约，一本一本去翻啊，啊，当然可以利用摄影啊什么的，啊，拿梯子上去，弄得浑身灰尘，天天在那搞啊，也不过就是为了一篇硕士论文啊，啊，但是肯定别的不要说，啊，大概比你们写的一般的写的好，啊。所以但是话又讲回来，他写出来我写出来就这么薄啊，10000页我写出来就这么多，所以啊 select 哎啊 relatively few from mass of data。 那么 select 的标准是什么呢？上面已经讲过了，服务于主题，而且直接与主题相关，而且作为对主题论主题来说，他的这个 evidence is strong 啊。Design a structure， 设计一个结构 ，write outline， 写一个啊，这个啊，一个 outline。现在有个东西啊，其实最难写的，而且教授里面好多人写不好的啊，就是那个内容提要或者 abstract。你不要以为啊，啊，300个字有的编辑还很苛刻，200个字、300个字啊，一般我们都打擦边球的。你说300个字，我写330个字、350个字，凭我资格老了，你不好删我吧？我也没大抄，我没写500字、600字，这个不容易写啊。你把你的啊论述范围、关键的啊，还有主题，还有关键的论证、关键的观点体系放在里面，而且写得好啊，文学意义上要写得好，不容易吧？那么这是一个你啊，这是一个反过来过程。一般来说先写文章然后再好好写这个东西，但现在问题就是说你还没写文章呢，你要写一个10万字博士，我是5万字博士，我劝你先写一个啊。其实现在大家必须通过这个，如果有的老师有的这个导师组有的学院啊，这个省比较松嘛，就那个开题报告，开题报告特别是投上来那几部分啊，那一个部分或者两部分啊，你好好写啊，啊，绝对不会浪费的。你写了，我的学生基本上至少写2万到3万字的开题报告，开题报告很严的。然后那个论文，你那个论文我就不太用，我要对我开题报告的。你不要开题报告啊这么写，论文另外一样写，你以为我忘了啊？我是会忘，但是我都在那里呢。我一般给博士生一般都是书面的啊，为什么？你跟他讲一下是。啊，那一个人谈话最多啊接受几个 points 啊，你忘记了的。还有他就算没忘记，你忘记了啊，口说无凭，要写下来啊，写下来就厉害了啊，就省劲了。然后你好好写那个东西，一句话都不会浪费的，有的简直可以现成的搬到那里。好好写什么意思？包括 style 表达都必须严格啊，好好写精益求精都不会浪费的啊。而且你写好一个好的 proposal 以后啊，写那个啊已经不太难了，现成了一个详细的蓝图，尽管可以修改可以调整，但是啊这个你千万不要，你谁是天才啊？啊，曹植七步成诗也不过写10个字啊，你要写15万字，谁能没有一个详细的蓝图？你天才啊？啊，天才啊，你都会忘记的，这可不是乱来的，一定要设计的，要写下来啊，
而且写得好。所以啊，就叫 plan for writing is needed 啊 ，plan making basic points and design structure for text。还有一个我想到了，什么是一个读书的好办法啊？那么大厚一本书啊，你能记住几个？就最好一个办法，有的时候至少最好办法之一，你要回想一下，你要设想一下啊，这个达尔文或者这个啊什么什么啊，这个康斯沃茨这家伙啊。在写他的书的时候，以前他那个提纲啊，你要设想一下啊，那个 essence 东西，还有就主题，还有他的那个论证、叙述、说理等等的逻辑，就那个提纲嘛，他不会告诉你啊，他永远不会发表的，除非他伟大到像爱因斯坦、一篇废纸啊，这个写太太，我今天去看戏了，也会最后发表爱因斯坦全集。都不行，那一般你要想象，然后你那就抓住那个书的灵魂了吧，你读书就用不到记这么多，而且大有所得吧啊，要设想他那个提纲怎么样啊 ？Make big points and design structure for text. Write an outline.